嗨，大家好，今天我想教大家一个很有意思的词，这个词是吹牛。吹牛听过吗？吹是 to blow， 牛就是 cow， 所以吹牛在一起是什么意思呢？吹牛的意思就是 to boast， to brag， to talk tall。 比如说，如果我的朋友突然告诉我，他说我会飞，那我可能会对他说，你别吹牛了，因为他不可能会飞嘛。有时候有一些人他喝醉了酒，可能很喜欢吹牛，他们可能会吹牛说，我家很有钱，我的女朋友很漂亮，或我的男朋友很爱我， something like this。